恭请。元始天尊说，十一要大消灾神咒经。恭请。元始天尊说，十一要大消灾神咒经。恭请。元始天尊说，十一要大消灾神咒经。三清总告，至心归命理，道宝金宝师宝，玉清上清太清，一气流行，三清应化，寒官默默，不言而善运四时，正色空空，无极而化生三境，大罗天上，金阙宫中，虚无自然，三清三境三宝天尊。元始天尊说，十一要大消灾神咒经。本卷二十，元始天尊在大罗天上玉京山中千林树下明大法鼓，叩大法钟，普及十方三界诸天诸地日月星宿一切圣众，未说过去未来一切众生善恶报应灾福因缘。十余座中有一真人名曰青罗，急于坐起，瞻仰尊严，稽首再拜，长跪而言，弟子素生庆幸，得遇人天，福遇天尊大慈，设大法桥，广为众生说诸因缘，令得开悟，普入法门，沉金下关，欲解众生以何因缘，四时之中横遭刑狱，一生之内疾病缠绵，火分野州县，水火灾荒，兵戈竞起，一疾流行，沉金未悟，幸望天尊特开慈悯，以示愚蒙。天尊引机而言，其哉，青罗能为众生问诸缘业，切以欲界众生轮回生死，沉溺爱河，唯物贪生，不修正道，不知有五行推运，十一要照临，主其灾福，至如土火流符，金木灵犯，逻辑薄逆，日月薄时，至以州县波迁，人民灾难，水火重蝗，刀兵相犯，悉皆有也。凡以众生托印为人，皆秉阴阳造化，或贵或贱，或富或贫，定分虽殊，灾福亦已，至如帝王国主，后妃臣僚，系于子为园中，各有品位，五岳四渎，乃如分野一切人民，属于日月五星临照，无金世辱，下观星斗，看其行度，如有五星不顺，灵犯公诉，照临地土及诸分野，灾难竟起，一毒流行，照民死伤，速令速会十一要行仪，于清净处建立道场，前辈香花灯烛，请命道士或自持念十一要大消灾神咒经。一七日、二七日或三七日修斋行道，理念忏悔，即得上消天灾，保镇地土，下攘毒害，以度兆民。汝宜听信，辗转教人，受持读诵。青罗真人叩头再拜，上告天尊福愿大慈，广为宣说。是时天尊即说，十一要大消灾神咒，九星都咒，九曜顺行，元始徘徊，华经盈鸣，元灵散开，流系无穷，降我光辉，上头诸景解至豁怀，得遇飞霞，腾身紫薇，人间万事令我先知，五星神咒
五星列照，换名五方，水星却灾，木得至昌，荧惑消惑，太白辟兵，振兴四句，家国立亨，民堪御俭，自露地防，成标善景，飞腾太空，出入名无，游宴十方，五云覆盖，招神射风，一使万灵，上位先翁，太阳真君神咒，东望扶三公，稽首朝御仪，太阳动明景，寥寥何所思，令我拜金色，后天望英姿，黄华降玉女，林轩降子时，太阴真君神咒，仰望顾八表，唯月运阴经，中有太素皇，夫人驾绿服，耀华光二极，魂名赵三清，殷勤求至道，五色下来迎，木星真君神咒，岁星成木德，辗转耀树香，灵天滋润泽，正色晃明黄，寻花歌好样，治水永之防，经时频导助，祸福自然长，火星真君神咒，芒角森龙凤，微光赤十方，当刚耀午夜，诸火焰三边，精明扶正气，见己换兵权，掺抢应灭机，被会感当前，金星真君神咒，太白灵清汉，腾霜耀素英，亭亭福瑞彩，皎皎胜长庚，风高能御寇，色润美将兵，推穷福利树，河道与长生，水星真君神咒，妙哉福武器，仿佛见尘门，嵯峨当丑位，人鬼动灵君，分辉凝皎洁，西响复思存，仙歌将舞蹈，良久下今天，土星真君神咒，高穷福物己，藏禄起重霄，五行尊暗耀，九土见光昭，干石推流符，桃屋算血疗，上仙垂雨露，福地里空摇，罗侯真君神咒，神手寻黑道，明明超智灵，暗明齐硕旺，阳德会阴经，高震黄翻雀，毛脊耀双灵，至心似多福，稽首奉真经，祭都真君神咒，楚岸表阴德，豹尾镇星宫，怒指催山岳，全雄明太空，龙蛇生怪状，变异呼昏蒙，主人长寿福，狼应在客宫，紫气真君神咒，受至宗元帝，含精耀紫薇，阴阳成运吉，悠显敏灵机，玉鱼登广汉，金灵不斗飞，四宿寻周度，九土尊天威，月背真君神咒，太阴光玉尾，惊破玉群生，清贵黄华府，玉罗宝素灵，矛头分怪状，会尾获前经，舍赐留灾符，斋修洞杳明，三起颂，妙哉三洞响，寥寥何灵灵，寻声若无有，运之不见形，响音动十方，听之不闻声，又大道虚人红，由心归太空，朝里运十方，生度成九龙，飘飘超三界，亦游云中虫，又无失天中尊，超超无上皇，仰观地为表，仿佛紫炎堂，巍峨玄都市，但见仙人房，天尊告青罗真人曰，此诸神咒若能潜心奉送，即得星辰顺度，疾病消除，社稷安宁，人民道泰。青罗真人稽首再拜，
及诸仙众，闻说经咒，皆大欢喜，作礼而退。于是青罗真人下传世间，推穷历数，信受奉行。元始天尊说十一要大消灾神咒经中。